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今天D社爆料了演员朴明颖恋爱的消息，但是跟以往的爆料文不一样，因为被爆料的男友的身份以及过去，而引起了网友们的争议。该内容也登上了热搜一位。首先，在内容开始前，D社也在报道中标注了，因为内容相当长，而且也会出现很多经纪用语，因此有事先整理出重点，所以今天我也是以重点内容为主，简单快速的帮大家整理了一下。 首先，朴明颖的恋爱对象是1982年生的康中元会长。2022年8月3号，朴明颖有到康中元的老家文州见康中元的父母，接着两个人也一起去了城南岛去见了朴明颖的父母。而D社在跟踪朴明颖的时候，意外的发现到康中元不寻常的背景。在D社对康中元进行了两个月的调查后表示，2010年康中元与父亲在乔拉多广州经营了一家卖手机的店，然后在2013年到2014年，伪造私人文件向资金公司贷款了35亿韩币后辞退。 结果以诈骗、伪造公文罪等被起诉。2014年到2015年也是涉嫌非法贷款、逃税、不当交易，前后总共骗取了100多亿韩币。然后在2016年被法院判了2年6个月的有期徒刑、缓刑3年。之后在4年后的2020年，康中元借用秘密的名义，以230亿韩币控制了3家上市公司，也与韩国规模很大的黑帮有连接。目前D社非常好奇这230亿韩币的由来。然后最重要的是，D社强力的质疑，因为康中元的股票造假。 导致非常多的一般投资者们损失了巨大的金额，甚至D社也发现到康中元在2018年好几次都在夜店一个晚上花了1亿多韩币，但是康中元实际控制的公司、住家、车辆、高尔夫球场没有一项是康中元自己的名义，甚至送给朴明颖的兰博基尼车也是以别人的名义购买的。最后D社有亲自联系康中元，问了他6-7个问题，但是康中元否认了所有事项。D社表示将会报道后续内容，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一个卖手机的人 诈骗到被判有期徒刑，赚了1桶金后，用那个资金继续在诈骗，还跟黑社会有关系。彭明颖等级的演员也会喜欢大肚子的大叔，赚了那么多钱的人还是喜欢钱财。再有钱也会喜欢更有钱的人，即使过去是诈骗犯。D社跟踪演艺新闻，结果发现到社会版面的新闻了。D社终于将能力使用在对的地方了。不是检察官要做的事情，D社在做。不知道彭明颖是知道到哪里，但是他本人也在开不是男友的名义，而是第三者名义的车，应该也会知道不少吧。不是，我们常常也能看到 很多人在结婚后才知道老公是做什么的，出事后才离婚，所以彭明颖也有可能什么都不知道吧。对于D社的爆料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